一個錯誤的燈光 setting 會破壞你屋企的氣氛，就算你屋企裝修有幾豪華，用幾名貴的傢俬，用最 perfect 的顏色和物料，但是如果你屋企的燈光照明系統是錯誤的話，其實你完全不值得投資裝修。今集是燈飾101，我發現我之前講了很多次燈飾，但我都覺得自己講得太散，今集就綜合一次過在你買燈之前需要考慮的因素和幾個正確的照明方法。室內設計 tips 第一個最重要的就是製造燈光的層次感。如果你想擁有很有氣氛的客廳、飯廳的話，你不可能用一支燈照亮整個區域，沒那麼簡單的。我們的燈飾最主要分三大類， Ambient Lighting 基礎環境照明， Task Lighting 功能照明，Accent Lighting 裝飾或者氣氛的照明。第一個 Ambient Lighting 環境照明，它就為了個空間提供一個最基本的照明，很舒服的，不會很刺眼的。它可以是射燈、盒仔燈或者一些大型的 Chandelier， 甚至現在大家最喜歡的那些燈槽。我想我對燈槽的討厭程度在這個 channel 裡面記錄得一清二楚。總之就是照到整個空間的光線。接著就是 Task Lighting 功能照明，它為了某一個區域提供照明，可以是我們飯台上面的吊燈，它用燈光去照亮我們的飯台，或者書台上面的閱讀燈，因為我們寫東西的時候需要燈光，或者是沙發隔離的地燈，因為我們在沙發看書的時候需要光線。 Task Lighting 的意思就是它在這裡為了我們幫我們去處理某一些 task 的，有特定的功能的。最後就是 Accent Lighting 那些裝飾氣氛燈，即是那些小小粒小粒很 subtle 很 dim 的燈光，它是用來照著你的裝飾品或者很有意義的 setting 裝置，可以在你裝飾櫃裡面照著你裝飾品的光那些燈帶，或者重點照著你的 art piece。講到這裡呢，個重點就是你需要以上三種光線。很多人都會很注重基礎照明，因為要照亮間屋嘛，因為間屋要光線嘛，那基礎照明就以為一次過搞定了，但很多時候就忽略了其他兩種照明的方法。我們的目標就是創造有趣的空間，用不同 layer 的光線製造層次感。當我講層次的時候，就是用上以上這三種的光線，它們可以出現在不同的高度、不同的角落。你都不會想家裡某些地方很光、某些地方很暗的嘛，你會想家裡 dynamic 有些 flow 的環境，那你就要用上以上這三種光源，它放在不同的位置、不同的高度。通常一些比較靚的作品示範，它都會用 Ambient Lighting 打了個底給它先，然後再按不同的需要加不同的 Task Lighting 給它，最後加上氣氛燈作為 Highlight， 令到整個設計更加完整，更加有一種 Extra Touch， 是一種深思熟慮的 Space Planning， 這樣就可以創造一個比較靚、更加有 Function 的空間，提供到足夠的光線之餘還有氣氛。下一個建議就是用散射的光線。散射的光線其實是什麼意思呢？你有沒有試過在陽光普照底下拍照，相對於有雲的情況下拍照，在有雲的情況下拍出來的照片是會柔和一點，你會顯得靚一點的。因為陽光是一種很 intense 的光線，它會有一些很 harsh 的陰影出來的。如果有塊雲遮遮的陽光做一做少少散射的話，拍出來的效果會 soft 一點，會柔和一點，柔和一點的光線會令人容易接受一點。如果你懂拍照的話，正常都會用 diffuser 去令到光線沒那麼 harsh， which is 我們都可以應用在室內設計的燈光裡面。如果你有散射效果的燈罩罩住你的光源的話，它提供的光線會照得你靚一點，從而它可以令到個室內環境更加柔和、更加舒服。外面坊間有些外露燈泡的燈飾，譬如早幾年很流行的工業風或者一些很特別款式的燈泡，它賣點就是你見到一些設計款的燈泡，因為你直接望到燈絲很容易會產生圓光，即是會被你殘盲隻眼。我不覺得是一個很好的選擇，試一下揀一些有燈罩款的燈飾，可以罩住燈源，讓它散射出來的光線柔和一點，沒那麼 harsh， 沒有一些很 harsh 的陰影，照得你自己漂亮一點，照得個環境舒適一點。另外那些穿窿款式的燈罩都會令我卻步，因為會有很多沒意義的陰影打落個天花、打落個牆身度。我不知道那些陰影是拿來做什麼，因為對於我來說是完全沒有 decorative， 沒有層次感，我 get 不到。
我想看得我这个 channel 的观众，你们应该有一定程度的 taste。水晶灯你们应该很少用了吧，因为它本身已经 outdated。而且呢黐晒尘之后呢其实很难清洁的。如果你真的要 deep clean 的话呢，你要整支插过来逐粒逐粒水晶去抹。我就没有这样的时间了。但是呢有另一种比较近似的物料呢，就是透明的玻璃灯罩。它完全没有 functional 去散射光线的。在我眼里面呢，它只是在半空中呢兜住的尘而已。大家千万不要用透明玻璃灯罩。下一个就是你灯饰要和你周遭的环境元素配合，它可以是质感，可以是物料，也可以是颜色。用这个方法，你的灯饰就可以和你周围的环境融为一体。譬如你有一支黑色的吊灯，它可能会衬你黑色的水龙头或者黑色的餐凳、吧凳，这样就可以令到你空间更加统一，更加有铺排。大家互相紧扣之下 ，which is 非常之重要。这个都是我们平时配饰的办法。可能你屋企是原木做主题的话，你可以用原色木的灯去衬翻你原色木的餐台餐凳啦。我哋可以喺物料上 recall 翻件事。我唔知你哋屋企用咩 style 啦，但系重点咧，我哋就 repeat 紧一啲颜色 ，repeat 紧一啲物料 ，repeat 紧一啲 texture。喺同一个环境下边咧，重重复复咁使用，不停 recall 紧大家，环环紧扣底下咧，就会做到一件事，令到件事更加统一，更加 cohesive。另外，我哋厕所浴室好紧要啦，因为里边有好多唔同嘅金属。譬如是你花洒的龙头、洗手盆、星盘的水龙头、镜啊、柜桶的手抽啊、厕所架、毛巾架。如果你厕所壁灯和你的镜或者其他金属衬埋一起，衬埋同一只颜色的话，视觉上会有一个很明显的和谐感觉的。其实我们不单止局限在金属的，其实可以在其他物料都可以的。譬如你有一支藤制的地灯或者藤制的吊灯，在同一个空间里面我们可以用同样的物料或者差不多的物料。藤制的地灯可以配一张黄麻地毡啊，藤制的吊灯可以配一张很 raw 很原色的木台、原木台。这些都是我们用一些相类似的方法将不同的组件拉在一起。好啦，我哋揀好咗支灯啦，定好咗款式啦，究竟我哋点样装支灯先好睇呢？壁灯呢，上次我喺厕所浴室嗰集讲过㗎啦，今集呢我就唔再讲啦，有兴趣睇返呢条片啦。我諗吊灯呢係大家一个比较唔識处理，究竟支吊灯吊几高好呢？我会话呢，吊得越低越好。小弟呢其实係最怕啲贴顶嘅天花灯㗎啦。因为呢我唔觉得贴顶嘅天花灯射出嚟嘅光线好睇。我做咗咁多年呢，我都仲未揾到一支好睇嘅贴顶天花灯。我觉得呢贴顶嘅天花灯呢同佢照下面照嗰个范围嗰个关系呢实在太过奇怪，太过尴尬。佢嘅距离呢亦都唔係太靓。我觉得呢，如果你情况空间唔许可做吊灯嘅话呢，我情愿你用射灯或者盒仔灯或者嗰啲筒灯去取代呢传统嗰啲天花贴顶天花灯。因为视觉上会比较好看一些。By the way， 我刚刚找到这张图又可以讲下风水了。这条人很迷信，不过信不信由你。吊灯、啊、射灯、啊、spotlight 都好，我们千万不要成一直线平排三支灯摆在一起。如果不是就好像三支香那样影响气场。这个是风水师跟我讲的，你前前后后都没问题，总之就不要成一直线。讲完讲到哪话啊，是吊灯，吊灯装几高，没错。如果你的吊灯下面是行人通道，即是你会在一支灯下面走过的话，我就觉得你吊得高过你本身人高少少就可以了。视乎你支灯的大小，因为当你支灯吊得太过贴天花板的时候，它跟支贴顶天花灯是没什么分别的。我们就是将天花板和吊灯分开去，给一些空间去 breathe 一下。而且很多时候普通灯罩它的顶都不是密封的，光线就会在灯罩顶上漏光。当你的吊灯吊得太过贴天花板的时候，天花板就会有个光控在这里，视觉上就会多了一些不必要的干扰，因为我们天花板是不需要光线的。至于饭台的吊灯，我就通常都会说你站在这里的 eye level 左右，吊得低一点没问题的，因为有张饭台在这里你不会撞到它的嘛。而且支灯吊灯矮一点的时候，你坐在饭台的时候你还可以欣赏到支灯，近距离地看到支灯，还有支灯可以很有效地照到你的台面。我会说是 eye level 左右，因为你会因应你的灯的尺寸而调整。譬如好像我这支洋葱灯其实很大支的，如果在 eye level 的话我就要升多半尺左右，但是就会有另一个问题了，支灯就会太过贴天花板。刚刚讲过太过贴天花板，它跟天花板的距离关系就实在太过奇怪。我情愿将支灯吊矮一点，
咁其實冇問題嘅，因為唔會阻擋我太多視線。就算我對面有朋友嘅話咧，我其實坐低一樣都可以同對方傾到偈嘅。下一個建議咧就係記得用調光器 dim 啊！記唔記得細個嘅時候咧，我哋會有啲 on off 開關，啪啪嗰啲咧，一係 on 一 off， 或者咧圓形扭嗰只調光器。近十年咧 ，LED 已經發展得好成熟噶啦。我哋有啲智能家居、智能燈泡，基本上咧可以用個 app 去控制全屋嘅燈光。IKEA 咧都有啲用就咁用遙控控制嘅智能燈泡，仲好似有好多咁顏色揀嘅。雖然我唔會。又或者 Alexa， 你可以叫 Alexa 开晒全屋嘅灯，就咁叫同 Alexa 讲开晒全屋嘅灯，或者教 Sunset Mode 唔同嘅光线。香港都好似有啲大陆嘅 app， 你可以用嗰个电子版咧去调校屋企嘅光线，自但你用边个都好啦。呢啲咧都系一啲好好嘅方法咧去控制掌握我哋自己屋企嘅光线光亮度。我成日都講啦，調光係一個大家好容易忽略嘅重要事項，因為我哋最常會擺喺我哋重點嘅就係主要嘅照明。視乎你日頭開嘅邊段時間開燈，或者你做緊啲乜嘢，下午需要嘅光線同我哋黃昏需要嘅光線，同埋我哋夜晚需要光線其實好唔同。因為日頭本身有陽光，我哋室內咧其實只需要好少量嘅補充燈就可以啦。去到夜晚冇咗陽光之後咧，我哋室內空間咧就需要最大嘅光線。經過咗一日嘅時間，我哋室內空間需要嗰光亮光線嗰個亮度亦都好唔同。我哋冇理由夜晚衝光線搞到日頭屋企太過光，亦都冇理由遷就日頭令到夜晚唔夠光噶嘛。呢啲咧係一啲好小嘅改變，但係咧可以為我哋提供一啲好靚嘅體驗。又或者咧，我哋睇電視嘅時候就需要放鬆啲，唔需要太光。或者咧，我可能有啲朋友過嚟傾密偈嘅時候，可以將光線咧調暗少少，增加個氣氛。唔會話咧個屋企環境太過光、太過 intense， 我哋傾唔到密偈，或者咧啲光線甚至令到個電視反光，可以有效咁掌控我哋光線光亮度，好緊要嘅。尤其是咧，而家智能家居咁普及，我哋咁容易做到呢件事，唔同以前啦，你要決定個 dimmer 嘅时候，你装修嘅时候就要决定装嗰个扭扭掣。依家大家只系决定咗边一组灯用智能灯泡，咁简单嘅事咧，我觉得大家好值得去 upgrade。今日最后一个 tips 咧，其实系 for 英国嘅朋友嘅，香港嘅朋友其实都用到嘅。香港观众唔好走住啊！就系咧，如果你香港有个露台或者英国有花园嘅话咧，大家唔好忘记加啲灯喺出边。尤其是我哋將會面對漫長嘅冬天啦，好慘啊！依家見到夏天尾，跟住冬天嚟緊，我已經見到個太陽咧逐漸咁遠離我。Winter is coming。如果你嘅 outdoor 係冇燈嘅話，你喺冬天夜晚嘅時候咧，喺你個窗望出去咧，只會係漆黑一片。喺呢個情況底下咧，就會令到你室內嘅空間同室外嘅世界咧有一個黑色嘅屏障。所以如果你坐喺屋企望向窗嗰邊，望出窗咧只係漆黑一片，你室內嘅空間咧就好似有嘢罩住咗。罩住咗你成間屋咁，你睇唔到黑色後面嘅嘢，咁樣咧會令到你屋企睇落去變得細咗，因為窗邊出面係冇嘢，視覺咧就喺嗰度停止咗，冇咗延伸。其實好簡單咧，擺一啲太陽能充電燈 spotlight 擺喺出面花園咧，或者咧擺喺啲花花草草中間啊，甚至你可以擺喺樹下照某一個角落。咁樣咧就可以俾一啲 dimension 佢，而唔係咧一幅黑色嘅牆或者一個黑色嘅空間去罩住你屋企。你嘅視覺咧就可以透過窗延伸到出面，睇到出面嘅嘢，由室內延伸到室外。咁樣咧就會令到你室內嘅空間咧擴大。我諗咁樣講大家會明多少少，係咪？我哋咧可以訓練到我哋對眼咧，窗出面咧其實係有嘢，唔係淨係停止喺嗰度。尤其是漫長嘅英國冬天，喺室內咧已經夠 depressed 同埋夠黑暗噶啦。窗出面望到少少燈光咧，可以令到我哋開心少少少少咯。太陽能燈好容易處理啦，其實你插一落嚟度，跟住用日頭嘅陽光充一日電咧，其實夜晚可以夠你幾個鐘頭用嘅。或者咧，你有心機啲啦，可以用嗰啲串串燈，揀啲好少少嘅款啦，掛喺一個竹棚度，或者掛啲泥巴度，甚至或者露台上面，呢啲咧都係好容易達至到呢個效果，令到你嘅視覺延伸到由室內延伸到出面。好啦，今集就講到呢度啦。
我知道我這個 channel 呢成日都講燈飾，基本上我每個 topic 呢都會擺一啲燈飾嘅元素落去，但係呢對於我嚟講，燈飾呢真係喺屋企裏面好重要，大家千祈唔好忽略佢。如果大家有啲咩關於燈飾想知嘅話呢，我又漏咗冇講嘅話呢，歡迎留言話俾我知。咁就下條片見啦，拜拜。